还不下跪？唐马法，你坐在地上就是了。谢大人，龚大人，唐若望犯下大逆重罪，你为何还尊他为马法？先帝便是如此称呼，为人臣子焉敢不从？再说，唐马法虽是被告，可今天是来答供的，并未定罪，现在仍是朝廷一品命官，叫马法又有何不当吗？阿斯哈大人，龚大人说的没有道理吗？受审犯人依理该下跪，为何此作？唐马法年逾古稀，身染疾病，给他赐座也是昭示朝廷人心，有何不当吗？再者，倘若令他下跪之时，他跌倒了，岂不更加误事？来人，给马法赐座。状告人杨国贤，在。你状告唐若望大逆谋反，可有证据？回大人，时宪历书上题写着“以西洋新法”5字，分明是唐若望借大清历法以彰西洋，使天下万国都知晓。我大清奉西洋为正数。王法，你有何辩解？这5个字是上任钦天监，奉先帝懿旨列于历书，臣不敢擅自改动啊。既是先帝谕旨，那自然怪不得马法。杨光先，你还有何凭证？当然有。唐若望说地球是圆的，大清居丑宫第170度上，而西洋却在武宫第11度上。武宫皆南方正阳，君之位也；丑宫则是北方幽阴之地，臣之道也。即谓大清是西洋脚底所踹之国，实乃大不敬，不可赦。12地支，子丑寅卯，辰巳午未，丑居第2位，午居第7，丑在午之上。难道西洋才是大清脚底所踹之国吗？地球是圆的，没有上下之分呐。马法所说成理。你这是胡说八道，狡辩！大胆杨光先，那你是说本官错判？草民不敢。杨光先，你说唐马法狡辩，你可有凭证？回大人，唐若望披圣人之外衣，实为不伦之辈，以传道为名，试图谋反。现在证据俱在，请容草民跟他对质。准。唐若望，你为什么不成亲？这不违背天伦吗？你远离故乡，不养父母，跑到万里之外来，这不就是不君无父，不忠不孝，妄祖灭伦吗？当你掌权的日子，你的子民要以圣洁的装饰为义，甘愿牺牲自己。你的子民多如清晨的甘露啊！大人，汤马法不远万里东来，就是想让大清的皇帝懂得如何令他的子民心地纯净。当年孔子也曾逃离故国，四处讲学，他也有罪吗？和尚出家不成亲，不祭祖，只祭佛祖，难道他们也有罪吗？言之成理。大人，草民得知唐若望借历法阴行邪教，呼朋引类，偷渡而来，散布中国各地，即为巢穴。十字架等器物为联络2号，在澳门已备齐3万人马，企图颠覆我大清，请大人将其治罪。大胆唐若望，胆敢聚众谋反，是何居心？阿斯哈大人，仅凭一面之词就可以入罪吗？空穴来风必有因，只要用重刑，便可问出一切。来人呐，大刑伺候。这不必了。龚大人，案犯不招，以刑逼之，乃审案之法。龚大人处处维护唐若望，恐有包庇之嫌吧？绝无此事。
那你为什么不准用刑？不是不准，而是不必。什么意思？本官已经派人赶赴澳门查明，该地居民不足2000，归广东督府管辖，但无屯兵3万而朝廷不知之理。阿斯哈大人，屯兵3万。据本官所知，澳门那个地方连3万个杯盘都没有。若屯兵3万，那这些人只能用手抓饭吃，用手捧水喝了。大人，据草民所知，屯兵3万，确有其事啊。本官再说一遍，澳门受广东督府管辖，广东督府是朝廷命官，屯兵3万，是何等大的事情啊！为何朝廷不知，广东督府不知，只有你，阳光县一介草民得知的道理？你说的这番话，除了胡言乱语，还能让本官相信什么？就这样，阿斯哈大人、赫塞大人和那个獐头鼠目的阳光仙顿时哑口无言，没话可说了。太好了，汤马法为人正直、光明磊落，他必定没事儿。皇帝哥哥，你不用担心了。真没想到这龚鼎孳竟如此秉公守法、明察秋毫，真是奇怪。原来如此啊！哎，你看什么呢？我在翻看龚鼎孳龚大人以往的政绩。怎么样？龚大人以前做过江南巡抚，长江前后共发生过5次重大水患，只有龚大人在位的3年里没有发生过。还有四川苗人不时作乱，只有龚大人在任四川总督的时候，苗人才太平无事。防之于未有，治之于未乱。好官呢。皇帝哥哥啊，什么意思？大将军打胜仗，战绩人所共知，可兵马未动，粮草先行，这是胜利的保证。粮草不济，人必指责；可粮草齐备，得胜而归，却很少有人记得你的功劳。所以呢，这龚鼎孳便是这样的官。他不是前锋猛将，而是后援干将。难怪他的政绩从不起眼。是啊，这都是因为他一心勤政，心无旁骛，所以在别人看来他是明哲保身。哼，正因为如此，连苏格萨他们也都看走了眼了。那太好了，我们可以去庆祝一下。我们去放风筝。哎，不成。你在看什么书呢？我要知道阳光先说汤马法的天算历法有错误，我看是不是真的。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我看你是存心维护唐若望。回敖大人，下官只是不偏不倚，秉公办理，并无半点维护之意。龚鼎孳，我告诉你，你少跟老夫来这套。老夫什么没见过，就你这点雕虫小技，也敢糊弄我？敖大人，敖大人，敖大人，息怒！敖大人，息怒！哼！来坐。龚大人，本官再问你一句，这个案子你打算怎么审下去啊？回苏大人，本官自会不偏不倚，依法办事。是吗？好，好。龚大人，辛苦了，下去吧。下官告退。苏大人，你怎么让他走了？这个混账，不好好整治整治他，早晚他会骑到我们脖子上。怎么整治？杀了他？小人子乱大谋啊！咱们要对付的是汤若望，不是龚鼎孳这种小角色。看来苏大人小看了这个龚鼎孳了，还把他当成一条听话的狗。如今这条听话的狗学会咬人了。咬人？我这一脚把他踢出去，拧断他的脖子，我看他还怎么咬。咱们是得想个办法把他踢开。苏大人的意思是把他给撤掉？
不过龚鼎滋贵为刑部尚书，现又正在审理天算案，随意把他给撤掉，恐怕难过老佛爷这一关吧。三位大人，何须顾虑？虽然有人寻思袒护汤仪，老夫还是有把握让他入狱。不是信不过有些事，只是这棋要看3步才捏子儿，小心为妙。是。三位大人如果对那个刑部尚书仍有顾忌的话，老夫倒有一个办法可以对付他。什么办法？人言可畏。哎，听说那个姓龚的刑部尚书，他的夫人原出身于青楼啊，他从前可是名噪一时的江南名妓。哎呀，堂堂刑部尚书，竟流连烟花之地，实在太可耻了。这样其出身不正的人，让他掌管刑部，定会生出许多冤案错案来，应该撵走他才是。言之有理，言之有理啊！就是他们。今天身体怎么样？有什么不舒服吗？我很好，大人辛苦了。来，我陪你喝一杯。你身体不好就别喝了吧。不要紧的，我敬你一杯。恒伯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哦，对了，我今天写了好多桃花。哦。每次都是你先写桃枝，我才写桃花，这不公平。我要先写桃花。那你也不用写那么多嘛。恒伯恐怕以后不能再跟你合写桃花了，所以多写几张留作纪念。什么意思？嫖客，你没吃国家的俸禄啊！无耻之徒！就因为这个？人有悲欢离合，月有阴晴圆缺。定字，此事古难全。恒伯，你不是跟我说过，我们要生为病身物，死为同根灰的吗？就为现在这一点点风言风语，你便害怕了？是，我怕了，我怕误人。恒伯，没错，我出身青楼，已经习惯了看别人的冷眼，可是我不能忍受别人侮辱你。你才识过人，前途无量，不能就此毁了前程。可是定姿，为了你，为了汤马法，就听我一次吧。好。
户部尚书骆毅告老归田，奴才以为可将工部尚书杨铁生调任，而工部尚书之缺，则擢升山西巡抚尉迟武填补。而山西巡抚一职，则外调刑部尚书龚鼎资充任。而刑部尚书一职，则提升刑部侍郎封延会补充。尚书乃从1品，巡抚乃从2品。这么说，龚鼎资不是就降职了吗？回太皇太后，山西连年大旱，急需能人管制。天下人皆以为，当京官的天子脚下便是极为荣宠。可奴才认为，地方不治，朝廷遥控节制便是事倍功半。此外官实不比京官次等，是以奴才不惜让龚大人外放，以1品大员之身统领地方事宜，正是为此。苏麻拉姑，说得好啊，京官外官都是官，都是为了社稷，为了皇上办差，哪有什么轻重之分呢？是。朝中人才济济，为什么是龚大人呢？回禀公主，这个奴才不好启齿。都是自家人了，有什么难以启齿的？是。龚夫人据说出身青楼，这龚大人实在不配再任刑部尚书。奴才当然不以为然了。不过这民怨不可欺呀，所以奴才才把他放为外官，实在是不得已呀。禀太皇太后，身为朝廷命官，却留恋烟花之地，龚大人此举实在有失身份，令我朝廷蒙羞。请太皇太后定夺。思珍啊，今天是什么日子？回皇额娘，今天是8月26。8月26，这是个绝良日。早年太祖皇帝进兵辽沈，转战极为艰难。8月26就绝粮了，宾于败亡。幸亏将士们从各自的米袋里翻出了一点点剩米，太祖皇帝就跟将士们一起用苏子叶裹饭而食，终于渡过难关。吩咐下去，今天宫中不吃肉，不动筷子。怎么？请问3位，家里准备了生菜包饭没有啊？回太皇太后，奴才家中已经预备下了苏子叶、酸菜叶的包饭。奴才家中也已备好了。很好，很好。祖宗创业艰难，身经百战，后辈们就应该念念不忘，好好守业，努力维护这江山。为朝官者不能有半点差错。好了，时间不早了，都回去吧，回家里吃生菜包饭去吧。这奴才告退。皇额娘，如今天算案能否进展，关键就看龚大人一人。至于他的去留，他纵然有错，难道就这样让他走了吗？好了，都回去吃苏子叶包饭吧。皇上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你看，皇上，您学这些什么几何范文有用吗？要懂天算，
就先得懂算学，只懂加减乘除那不行，还要懂什么勾股弦、正弦、余弦、正切、余切，哎呀，多了去了。要我看呢，算学这科啊，自学恐怕是不行了，咱们应该找一个更加便捷的方法才是啊。皇上，皇帝哥哥，怎么了？刚才我从慈宁宫过来的时候，听太监们说，苏克萨哈正在奏请老佛爷要撤掉宫顶资。什么？他为什么要撤掉宫顶资？定是苏大人认为宫大人袒护汤马法，所以要把它撤掉。岂有此理！这岂不是仗势欺人，排除异己，顺我者昌，逆我者亡吗？事情没有这么简单。宫夫人出身青楼，百姓知道后引起公愤，纷纷要求罢免她。这也难怪。朝廷有令，宫中官员一律不能流连烟花之地。皇帝哥哥，你怎么这么说？这么说有什么不对吗？当然不对了。宫夫人嫁到宫家已经有20年了，也就是说，宫大人在上位为官之前就已经认识宫夫人了，那怎么能算是犯了国法呢？话虽这么说，可迎娶青楼女子，皇帝哥哥，你怎么变得这么迂腐啊？我怎么迂腐了？如果宫大人荒淫无耻，那当然是他不对。可是宫大人是明媒正娶把夫人迎娶进门的，你们这些男人视女人的名节比生命还重要，可是人家宫大人却不顾一切地娶了一名青楼女子，这只能说明一个原因，他对夫人情深意重。这样的男人，我认为不但不应被谴责，还应值得尊重。我说的对吗？对。哎，这可能是冰月格格自出娘胎以后说的最有道理的一番话了。那当然。好啊，你是说我以前说的都没有道理吧？这可是你自己说的，我可没说。哎，行了，皇上吉祥，冰月格格吉祥。起来吧。这对了，天算一案进展如何？奴才不太清楚。不是让你留心此案吗？怎么会不知道呢？今天没有开审。啊？为什么不开审？因为老佛爷刚把宫大人召进宫中见驾。黄毛啊，召宫顶司进宫。臣叩见太皇太后，叩见孔公主。起来吧。这审理天算一案，辛苦你了。臣为皇上办差，没有辛苦。汤马法在民间素有汤圣人之称，但是同时又有老百姓上万民折，说他是一名巫师。看来这个案子的确为难呐。臣只知依法审理，其他的都不管。可以不管吗？我最近听到了一些闲言碎语，都是关于你的，你是否也听到了？臣听过。那都是千真万确。臣的夫人顾恒波确实出身江南青楼。哦，是吗？那么朝廷一品大员流连青楼，这是有失官范。你可曾听到百姓们要罢免你的呼声啊？臣也听过，可是臣绝对不会请辞。可以把臣处死，但是臣绝对不会请辞。太皇太后，如果要顶资请辞，不如赐顶资一死，求太皇太后成全。龚鼎资，你这一生从来不求人，为什么今天在我这里你要求死呢？
回太皇太后，定子不肯请辞，不是贪占名利，也不是贪占权位，而是对夫人一个交代，还夫人一个说法。什么说法？请太皇太后听臣讲一个故事。说吧。20年前，江南有一个卷狂书生，不务正业，自恃才华，整天寄情于书画酒色当中。后来，他遇见了一位美艳绝伦的青楼女子，他非常爱她。这女子劝他以财报国，但他不肯离去，只愿天天守护她，望着她那美艳的容颜，一刻都不想走开。后来，那女子为了那书生，竟一剑割面，亲手毁掉了自己最可炫耀的容颜，以让他离开自己，去报效国家。要不是那无能书生的及时阻止，那女子已经……好，人们都说龚大人向来慎言，从不多说一句话。没想到今天在我这慈宁宫里，您跟我说了这么多，而且说的还是自己的男女私情，难得呀！皇额娘，您说难得，是难得龚大人今天说了这么多，还是说故事里的女子难得？龚大人说了那么多，这本身很难得。那个女子的行为更难得。龚大人，我今天让你进宫，是有样东西要赏给你。你夫人跟随你20年，你由一个8品官员扶摇直上至1品刑部尚书，这证明你的夫人她相夫有道啊。20年来，一个往日的青楼女子，她没有半点流言蜚语，那证明她是重贞守节。龚大人，这样的女人难得呀！她不仅让一个浪子回了头，更是为我们的大清培养了一个正直不阿的良臣，这也很难得。我本来要赐你夫人为1品诰命夫人，可是我真没有想到，在这后面还有这么一段凄美的故事。龚大人，看来我封你夫人这1品诰命夫人是封小了，但是可惜已无封可封了。谢太皇太后的封赏。那就跪安吧。谢太皇太后。起来吧。
要好好的待你的夫人，知道吗？定兹领旨，定兹告退。可命不要，也不肯请辞。定兹，你为什么要这样？告诉我。王伯，我不是为了我自己，也不是为了汤马法，这一切的一切，都是为了你。要是我辞官，就等于认同那些对你的污蔑。我不记得过去的顾恒波了，我只知道，没有你，就没有今天的宫鼎兹。只要有我在，就一定不能让你受委屈。就算赔上性命，我也在所不惜。定兹，索大人丁忧期间，有劳各位臣工尽心尽力，相助处理朝事。在下代表鄂大人、敖大人，敬各位臣工一杯。谢谢苏大人。苏大人。苏大人胆识过人，魄力过人，尤其是处理天算一案，深得人心。你是我们满人的骄傲啊！哎呀，阿斯哈，你太客气了。可是，老佛爷今天赐封宫鼎兹夫人为一品诰命夫人，显然老佛爷是支持宫鼎兹的。依我看，老佛爷对审判这个汤若望，好像是有所保留啊。啊，保留也要继续。老佛爷，那是留着面子。我们大清的土地上，能让这些洋人横行吗？现在已是骑虎之势，汤若望这头大老虎，我是打定了。在座的都是自家人，我不妨挑明了说吧。我们打的不单是一头洋老虎，更是汉臣，是先帝重视汉夷之政策。好，好，苏大人说得好。王爷言重了。在座的有谁不曾侍奉二朝，从容入关？先帝重用汉臣，却把我们满臣放在一边，这气全都憋在肚子里了。别人怎么说我不管，我只知道，为了大清的江山，为了满臣的利益，这仗我是打定了。即便因此而得罪了老佛爷，把头上的顶戴丢了，苏克萨哈也无怨无悔。苏大人说得好。好啊，苏大人，你这是朝臣的典范，事事以大清社稷为先，以八旗福祉为先，不盲从，不愚忠，真是我等之楷模啊！其他什么人主掌朝政，本王都不放心，唯独你苏大人，我才放心，比什么人都强。你们说是不是？王爷说的极是啊！是啊，是啊。待此案一了结，我必奏请太皇太后为苏大人你加官进爵。王爷，苏大人已是4辅臣之一了，再加官那就是首辅了。阿苏哈，言重了，我可不敢当，不敢当啊！啊，下官喝多了，算我胡说，算我胡说。来，咱们敬苏大人一杯。敬苏大人一杯，敬苏大人一杯。来，谢谢各位，谢谢各位。干！苏克萨哈，苏克萨哈，你也太急不可耐了。阿玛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你想想，他大宴满臣，那是为什么？笼络人心。那笼络人心又是为什么？这，就是为了抬高自己，直取目标。
目标？什么目标？这你还不明白吗？那就是首辅。他要当首辅，真是太狂妄了。阿玛，你要出山阻止他呀？不急不急，还不急？等他下了手那就晚了。我是要出山的，但还不是现在。出，就得让他们千呼万唤；出，我就要把敌人打得永世不得翻身；出，我就要抬高自身的名誉和地位。现在不是时候，不是时候啊！时间不等人啊！苏克萨哈已经蠢蠢欲动了。好，我就是要以逸待劳，做壁上观。苏克萨哈，苏克萨哈，你是太小看老佛爷，也太小看我们这位少年天子了。大人，西洋法天算历书，传物百出，汤若望智力荒谬透顶，不可胜举。老朽极力驳斥，以便唤醒人心。就此，先天接地。杨光先，你说隶书传物，可有何凭据？大人，天有五皇，力作吴江，汤若望只见200年里，居心何其阴险毒辣！岂有此理！这样岂非诅咒我大清命短？真是居心叵测。马法，你有何话说？以新法推出的历书，不仅只有200年的推算，同时亦有吴江年表。我之所以只呈上前200年的历书，只是为了计算方便。天算算多了，也只能做个参考，不能以此为准啊！荒谬透顶！大人，汤若望所修实现历，老朽只是粗粗翻阅，便已摘出大谬大误达10余处，均列于状告纸上。比方说，顺治16年，他将春分之时迟算了1天2时2刻4分。杨光先，先不说算对算错，就算是错了1天半天的，那也不足以证明有谋反之心呐。回大人，40节令，乃正天地之灵，春分下种，秋分收割，顺应时令，才能收天地相合之功。查顺治16年8审失收，实为误算之祸。诬陷！你在诬陷南怀仁！现在审的是汤若望，你不得喧闹公堂。大人，国家诏造红叶，以授时定例为急务，治理民时帝王所重。汤若望乱我立法，实为祸国殃民之罪魁。这10大谬误，你作何解释？是啊，就是啊，怎么解释？汤若望，要是你没算错的话，那就是老夫算错了。你说呀，说呀！说呀，什么事啊？为什么？马法，连拿纸的力气都没有了，怎么？大胆领祖牌，竟敢扰乱公堂！来，拉下去杖打30。是。走。怎么样，汤若望，没话说了吧？这分明是以修历法为名，行谋反叛乱之实。人犯染疾，不能作辩。今日之审就此作罢，明日再续。来人，把人犯带下去。这。奴才叩见万岁爷。行了，快说，今天刑部审讯有何结果？回万岁爷，今天杨光先以汤马法治力只有200年，则其居心叵测。汤马法便说天算算多了，也只是个推算而已。是啊，是，可是杨光先步步紧逼呀。紧逼也没用啊，
关系，只要汤马法没事就行。皇上也不尽然。怎么回事？阳光仙步步紧逼，汤马法病发，接不上气，回不了话。皇上，他病得可不轻啊。这么说，如果再审下去，即使汤马法最终能脱罪，恐怕也熬不住了，是吗？那怎么办啊？得尽快了解这个案子。苏格萨他们怎么这么歹毒，连个年届古稀的老人也不放过，太过分了！皇帝哥哥，你别着急，慢慢想，一定能想出办法。哎，你们看，根据马法的推算，再过5天就是天狗10日的日子。真的，天狗10日，把太阳吃了，太有意思了。好啊，郡主，这回啊，要让苏格萨哈坦颜面扫地。对。哎，你们在说什么呢？我怎么听不懂？是不是有办法了？哦。英雄美女自古成一对，办不懂是非是与非。明月清风，长夜相随，谁想谁，谁又忘了谁？一群沼泽。江水，为了爱，有人愿受罪，心好累，好累，有思念频频举起杯。寒光中见玫瑰，醒了心有水，为一口气想到尾，永不后悔。爱一个人，全身崩溃，眼泪太可贵，明知道心要碎，也不